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英皇金业之网上讲座，我是周真湖。那首先跟各位回顾一下黄金3月份的走势。在3月初的前2个星期，市场上预期3月中美国联储局会加息25个点子，所以市场上就看到美元指数不断向上，直到3月中开会，那也真的宣布加息25个点子，联邦利率呢达到0.75% 到1% 之间的区间，那美元开始反复向下，而黄金呢则从1197呢上升到现在的1257，大概有60美元。那自从美国大选之后呢，其实美元呢是一个一直被乐观的看好向上。那直到最近开始，川普呢，实际上推出政策，到上礼拜五，他要推出取代奥巴马医保的一个法案呢，在国会中呢，其实是被否决的。那川普呢，不但没有办法好好控制自己共和党的票数，那所以市场上开始怀疑他接下来推出其他政策的能力。之前说好的要去减税，要去提高基础建设的开支，也都不确定是否能实现到。那所以呢，目前呢看到的趋势是美元持续向上，那黄金呢就得利于美元的下跌。那并不是说美国的经济就变差，而是说之前过分乐观的一个想法呢开始被修正。那我们回到美国，川普还没当选之前呢，当时的美元指数大概在93到96之间。那离现在差不多98，也说真的也不会太远，所以我们预期大概这波如果黄金呢回落呢，我们这波黄金如果向上呢，是可以持续不断向上的。那我们接下来看黄金基金的表现，在3月份来讲呢，黄金基金 SPDR 呢，它其实没有太大的改变，最高持仓大概在这个月是839，最低呢也有825。目前最新的持仓量的数据呢是834吨，整个3月份来讲没有太大的改变。那接下来的数据呢，本周比较重要，大概是礼拜五，核心个人消费开支预期的年率呢是1.7%，那我们主要是看说这个数字有没有表现太好，那造成说有很大的通胀，去使联储局提早加速加息。那不然的话呢，我们暂时都预期说，今年大概是会加息3次。那第2次呢，暂时市场上预期是在今年6月份，有一半的几率。那技术图面上来看呢，黄金呢目前属于有点开始属于超买的现象。那上一次差不多回到现在的价位，差不多在2月28号的话，最高呢是到1263，那开始有个回落。那现在差不多也在125.960附近。那如果说这次呢有升穿1263呢，上望我们是预期到1276。那如果开始回落做一个调整的话呢，那建议是可能会在1234跟1228之间。那投资者可以做一个部分的买入，做个长线持有。而白银的部分呢，我们预期呢则是在17.48到18.35之间盘整，就是反复向上。那我的讲座呢就到此结束。那有任何问题呢，都欢迎请随时与我联系，谢谢。